传说里有这样一个地方，黑夜不是不会到来，只是还需要很久。你可以站在这里看，也可以站在那里看，可以看向外面，也可以看向里面。意志是你自己的，因此规则是流淌的。今天的身体可以是自我的正向的存在，明天的身体可以是他者的负向存在。其余的日子，让身体悬在中间，将一只脚放在外面，另一只脚放在里面，直到里面成为外面，外面成为里面。所以，思索真相的时候，真相便是一个洞，挖得越深，洞就越大。无论是洞还是引力，都有让人无法抗拒的魔力。它们像红色的小蛇引诱着你，等你跌进去时，给你看一幅万花筒里的景象，然后你沉醉在里面，不知昼夜，不知悲喜，没有出口，只有10万种选择。你在无限的空间里幽闭，在极乐里哭泣，在一阵狂喜中呼吸短促，一切还来不及选，就像你的存在的形状被挤压出来的瞬间。我觉得公园结构是一个非常我觉得非常好的一个结构，因为它相对来讲是一个分散的结构，它是一个去中心化的一个结构。它不像是那种过去人们想要就把一个东西全部推倒，然后再去重新建立一个塔式的一种权威或者是一种话语权，它反而是一种生态型的那种，所有的东西都可以在里面找到自己的位置，一起生长。然后我觉得公园就是这样，每个人都可以来公园里玩，然后每个人来的时候，他就是过来玩的人，他不是他的社会角色，他不是老师他不是警察他就是一个在这里花时间待着的人，不会觉得它是一个身份或者是负担，就是我要怎么样去花我的时间，然后我要怎么样去花我的时间，这个问题就会贯彻到我一生吧。然后这一本都是一个大概就用了简单的几个4、5个颜色，绿色、黄色、黑色、白色这些。就我在思考，比如说真相是什么，或者是那个真实是什么的时候的一种模型，所以我都在重复一个相同的构图。这个构图就是一个眼睛，然后一束光射进眼睛，这束光射进眼睛的时候，它又是一把剑，所以它这个就是一种就 enlightenment 的瞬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所以在做一些这样的探索。你说探索可能有2种，一种是我本来在一个封闭的空间里，然后我意识到不对劲了，这个地方我在这里不能呼吸，它不能展现出完整的我自己，然后这个时候我就发现了这里有一个门或者有一颗缝，我要从这个缝里钻出去，它是一种探索，然后我就到了另外一个空间，就这是一种探索，是一种打开式的探索。然后还有一种探索就是我完全不知道边界是什么，就我身处在这里，我不知道这个房间的边界是什么，所以我要去探索，去摸清楚这个边界在哪里，所以这又是另外一个探索的状况。当然这些体验就是每时每刻的此时此刻的那种体验是可以实时反馈的，然后这种体验又可以把它单独抽出来，然后它又是一张自己生命里的某一个网。然后比如说我特别想体验一种极致的快乐和极致的一种痛苦，然后这些都可以在每个房间里可能都会有，就看你想要什么。我觉得我对我的画面有预期，但是我的画面它自己就会自说自话，所以我可能很多时候还从中去学习到很多我自己通过理智意识不到的关于我的自我。